这是耶和华所定着的日，咱伫即日的中间要欢喜快乐。耶和华啊，但求你拯救；耶和华啊，但求你互阮发达。奉耶和华的名来的，应该得到福气。耶和华是上帝，伊的光照阮。你是阮的上帝，我要感谢你。你是阮的上帝，我要尊你最悬。恁着感谢耶和华，因为伊是好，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吟诗圣诗第73首，圣诗第73首。但阮感谢上帝，请会众起立来吟。即时用使徒圣经来告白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圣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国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的国活，永远的活命。阿门。会众请坐。启应交读启应文第25篇，交读启应文第25篇，这是对诗篇121篇来的。我来刻，请大家来译。我要夜目山，我的帮赞是对耶和华来。伊无要互你的脚摇掣，保守你的是耶和华。日时太阳无常理，
耶和华要保守你，免受一切的灾害。你出你入，耶和华要保守你。同心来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阮满心感谢俄罗你，因为你的恩典甲人民，互阮今仔日会当驻集伫你的圣殿中，同心敬拜你。你拣选阮成做你的囝儿，也呼召阮成做基督的身躯教会。愿你的圣灵即时刻充满阮，引带阮的心思意念，专心仰望你。主啊，阮要来领受你的话，求你通过今仔日的经文来对阮讲话，求你互阮知影，阮是你所拣选、所疼惜的人。恳求你，互阮用灵敏、温慈、谦卑、温柔、甲忍耐，伫教会内彼此相疼、彼此包容。主啊，求你，互基督的平安做阮心内的主，互基督的道理丰丰富富踮伫阮的中间，互阮无照家己的意思来行，是凡事尊主最大、建立得胜的教会。主啊，求你帮助阮活出得胜的教会生活，毋是靠人的能力，毋是靠世界的方法，是靠着基督的恩典甲圣灵的大能，互阮伫家庭中、工作中以及教会内面，无论是行代志、还是讲话，拢奉主耶稣的名来行，来感谢主。求你赐予今仔日的信息分享，到我伊个牧师将你的话语清清楚楚传讲，也拍开阮的耳孔甲心灵，互阮毋那是听道的人，搁较是行道的人。愿你照着你的话更新阮的性命，建造你的教会，互阮真做荣耀你、见证你的信徒。阮同心合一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得胜的圣名祈求。阿门。俄罗圣家对献诗所献的诗是：若无听就无意义。
圣经讲读上帝的话。今仔日的圣经记载伫新约哥罗西书第3章12节到17节。新约哥罗西书第3章12节到17节。伫周报后面嘛有今仔日的经文，咱做伙来读。恁是上帝所拣选的子民，是伊所疼的，所以着用怜悯、慈爱、谦卑、温柔、甲耐心做衫穿落去。恁中间若有纠纷，着互相宽容，彼此赦免，亲像主有赦免恁，恁嘛安尼相赦免。才会以外，着搁加读疼心。因为疼会互一切连结完全合合，着互基督所赐的平安支配恁的心，为着要互恁有即个和平，恁受紧调做一体，恁阁就是上感谢，互基督的话丰丰富富踮伫恁内面，着用即款的智慧互相教示。彼此劝诫，唱诗篇、圣诗、灵歌，对身体感谢阿罗上帝。恁无论做啥物，讲话也是做代志，拢着奉主耶稣的名来做，通过伊来感谢爸上帝。讲道二节牧师讲道的题目是德性的教会生活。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咱同心来祈祷。特别，阮的上帝，阮感谢你。你搁一遍拣选你的正囝儿来到教会敬拜阿罗你。愿你的话亲自搁一遍来激励阮，拎起迄个心，搁起来。帮助阮，搁用热真热情来超见主你即个信仰。主，阮恳求你，你今日帮助阮每一个，你的话也有安慰医治伫阮的中间。阮来同心祈祷，靠主耶稣的名求，阿门。无错，记得我拄啊信主的时阵。公司的同事拢真好奇，咱以前毋是拢咧拜拜，如今因初一15礼拜的时阵，我拢离因远远。因三不五时用好奇的问：教会是啥物？是拜上帝吗？拜耶稣吗？还是拜圣母玛利亚？大家讲，牧师哪有遮夸张？我牧师在恁讲哦，真正就是遮夸张哦。咱因为我牧师看咱大部分拢是做汉，就是伫教会中大，毋知影外口毋捌的人，真正是观念差诚多。咱大家感觉教会是啥物？对咱人的角度来看，教会是咱人组织，是人组成的团体。是某一部分来看，外口的迄个社团、俱乐部是同款的意思咧。敢有差？无差伤多。但是对上帝角度来看，教会是通过上帝呼召人，咱组织做伙，这就差真多。意思是安尼讲，咱基督徒有可能去参加外口其他的社团，咱在座嘛有兄弟姊妹去参加福伦社、西雅会，但是其他社团的人无一定是基督徒。安尼看就真趣味的一项代志，就是教会毋是你想要来，你就有法度入来。牧师毋是你饲咱教会这个大门啦，咱大门嘛有人也时常要来，拢会使来。牧师是要你饲的是用军队耶稣这项代志，要做耶稣的门徒，过甲这个世界无共款的生命，毋是你想要溜来就溜来。教会甲其他社团俱乐部无共款的是，教会的头毋是牧师，嘛毋是长老，是基督。基督是教会的头，
嘛是教会的救主，甚至到基督愿意为了教会牺牲性命。民间的宗教，咱无听讲因某一个生命愿意为了伊牺牲性命。兄弟姊妹，咱有法度入来教会上早迄个起点，上早迄个起点，是上帝互咱想袂到的方式入来教会，可能是透某一个事件的发生。以牧师我的家族来讲，是姊妹牧师因为两个细汉囝拢大汉啦，差不多已经读小学。伊迄阵有一个梦想，就想要学音乐落去学小提琴。咱会知影，这个小提琴的这个家教，这个老师是基督徒，就是因为这个点，较有引带到教会去。是伫你生命的过程中间，有一个人在你邀请，像即摆社青。拜四啊，毋是种个聚会，有真侪咱讲慕道友，就是伊邀请因的同事来到这个团契。咱每一个人、每一个家族，拢有一段信仰的故事，一切拢是上帝的恩典。上帝拣人入来教会，上大的目标是毋是要互人过去无共款的生活？好亲像今日的经文3章，毋是今日的经文，3章第1节到第2节，咱今日无读到是咱共款基督西书3章第1节到第2节讲，所以你若不甲基督同国活，就着求伫顶面的代志。基督伫遐坐伫上帝大边。第2节讲，着伫顶面的事，毋通伫地上的事。牧师用华语再读一次，所以你们若真与基督一同复活，就当求上面的事，那里有基督坐在神的右边。你们要思念上面的事，不要思念地下的事。咱每一个信耶稣做主的人，拢捌甲耶稣共死。咱嘛讲啦，伫属灵的顶面，咱搁活。所以咱就伫顶面的代志，意思就是咱来看基督，咱来做基督做的代志。但是无使你想吼，这对于咱活伫地面的人来讲是真困难的一代志。要怎样讲？咱要伫地面上，阁未受到地面的影响，是无可能的代志。你讲有侪教会。初代教会，咱即摆教会共款，有侪的私欲伫教会会发生，贪婪、恶毒的诽谤，伫教会内底嘛有讲真侪白贼话的影响。伫个人入了教会，伊的性命永远失去方向，失去目标，伊活着永远是亲像过去共款旧的人啊。毋那是现在21世纪的。教会内需要面对侪对外世俗化价值观的影响，就是保罗伫2000这个教会嘛，同款陷入安尼的困境。咱今仔日要透过今仔日的经文，咱看保罗如何来处理当时的教会，嘛对咱现在的教会的提醒。然后，咱首先咱做伙来读今仔日的经文，12节到第13节。咱看手部后壁面吼。这个都是我们新眼光读经的进度哈，咱这礼拜进度哈来请，恁是上帝所拣选的子民，是伊所疼的，所以就用怜悯、慈爱、谦卑、温柔、甲耐心做衫穿落去。恁中间若有纠纷，就互相宽容，彼此赦免，亲像主有赦免恁。恁嘛着安尼相赦免。哥罗西书是保罗面对教会所发生的问题，伊写的一张批，劝勉因、教导因。这张批是保罗伫监狱内底写的批，所以咱一般来讲啦，这个监狱书信，伫监狱内底伊写的批。哥罗西书对第1章、第2章开始，保罗就伫咧传讲讲啦，教会起造的根基，就是教会真理的石盘是基督。今仔基督无另外的生命，你也毋能够另外别项。
因为这是当初的教会拄着真大似是而非的时阵，因咧讲，除了基督了后，还佫有其他的物件。保罗强调，上帝叫着基督来创造这个世界，所以咱只有活伫基督的内面，才有法度得到丰盛的生命。对今日咱的经文第3章开始，就是伫头2章、第1章、第2章的基础下面，咱继续佫讲落去。第2章12节讲，恁是上帝所拣选的子民，是伊所定的，所以恁就用怜悯、慈爱、谦卑、温柔、甲耐心做衫裤穿落去。人受上帝拣选，成做上帝囝儿，成做基督徒，毋是靠咱偌的努力打拼来得到救赎的，完全是上帝恩典决定。牧师拜拜33年，毋是上帝恩典甲上帝怜悯，无可能入来教会，用遮奇怪的方式入来教会。牧师，阮拢伫小组啊、团契分享的，真奇怪，阮就走去教会。拣选，咱受上帝拣选的这个拣，咱以前有咧拣菜嘛，能够即摆讲电脑嘛拣土豆会拣，咱以前上好的拣来，上歹呢拣单调。咱每一个人和上帝对世界才能拣来教会。当咱离开上帝经教会离开世界的时啦，就是属于上帝。咱就开始要领受上帝丰盛的恩惠，因为上帝是圣洁的上帝，所以咱跟对伊的人嘛爱圣洁。所以咱受拣选的人，拄仔来教会无可能圣洁的，所以咱开始要努力打拼啦，活出基督徒的生命。保罗这摆是咧教导咱。生活的中间要亲像基督，咱毋是今仔日礼拜堂是基督徒，咱上重要是伫咱的其他的时间，你生活要亲像基督。保罗这是新实在的操练，意思讲信仰的生活中间就要表现出来，竟然爱换出来，就毋是嘴安尼讲的。基督是咱学习的模样，经文讲爱将基督的怜悯。仁慈、谦卑、温柔、吞忍，这水的咱讲美德，当做衫，一领一领穿来。咱大家来拢有穿衫裤嘛，拢有穿嘛。爱在这物件从当做衫穿嘅。兄弟姊妹，真做基督徒表明咱家己好亲像一个新创造的人。如果你有一天真做基督徒，你身躯边的人无发觉你既然是基督徒，安尼惨啊！安尼代表你毋是新创造的人。咱都是新创造的人，用感觉你是无共款，你是教会哦，你是慈济的哦，是毋是？互人无觉哦。过去，当然咱做基督徒人过去的就已经过去。咱过去迄个旧的衫。咱穿过旧迄个衫，毋通阁留啦。牧师迄天伫社区嘛咧分享即个有一个社区的长辈讲，牧师，迄旧的衫较好穿，你敢毋知？旧的衫较好穿，破脚嘛真好穿边有人讲，牧师是咧比喻用比喻的方式，咱旧的衫爱单调新约嘛讲，新的酒爱装入新的皮带内底。咱要将新的衫，这个基督穿入咱的身躯，因为当咱入来教会上帝的家的时阵，咱来开始面对咱彼此做伙信仰顶面的操练。有时咱若无有这个信仰就毋免操练遮多，你都毋知你教会那会像我想的无共款。咱也有听人迄个冤家，也有迄个无拄好的代志。亲像30节的经文讲，恁中间若有纠纷，就互相宽容，彼此赦免。亲像主有赦免恁嘛就安尼三赦免。你真实的教会生活、团契的生活，还是咱日常的生活中间，难免一定有纠纷的代志发生。咱知影咱的喙齿嘛会无小心咬落咱的舌，
有时代志就是安尼发生，咱无一个人爱纠纷，有时歹势我拄则无注意到，就发生啊。如何处理纠纷是咱团契中间真好的学习。经文讲的纠纷，在中文的意思叫做嫌隙，我们互相有嫌隙，就是咱不满，还是埋怨的代志发生。安尼埋怨可能有真正的理由埋怨有真正理由，嘛有可能是误会。有可能是误会，因为当咱每一个人伫教会内底，无管是牧师、长老、执事，还是团契会长，同工，当咱角度无同，咱徛的位置无同的时候，咱看代志就是无同。无论大项代志还是细汉代志，咱彼此宽容，彼此赦免。牧师捌听咱教会最早分享过，牧师这个人我听袂落去。牧师，这项代志我原谅袂落去。对于咱人的角度来看，的确是安尼，唔甘愿，因为咱人有限制，咱的确是做袂到。但其实经文13后面讲的，主有赦免咱嘛就安尼赦免。当咱安静心来，咱来想。因为即摆外口的声音真多 AI 哇，迄手机大家拢无法度离开咱的手机无看那个手机毋是上帝疼咱，透过耶稣十字架顶的牺牲，所留的保费洗清咱的罪过，咱无一个人有法度入来教会，成做新创造的人。咱享受到是教会迄个丰盛团契的生活。既然上帝疼咱就要彼此来相疼，因为咱知影咱有赦免、留下别人的迄个亏欠，其实是对主来的。靠咱家己，咱无法度赦免别人。兄弟姊妹，当咱愿意，牧师讲三遍，即摆讲三遍是真重要。愿意将基督的这个衫，怜悯人、慈悲、慈爱、谦卑、温柔、耐心，甚至咱等下10-50讲的和平的衫，一领一领穿起来的时阵，属灵的力量会出现哦。有人讲牧师，我去教会嘛无啥改变，迄是你无把衫穿起来。你后在衫穿起时迄个咱讲神奇的力量就出现了牧师讲夸张，互恁迄属灵的，因为这个衫是主的款式，甲主的模样拄则牧师讲的那个是属于上帝的属性，上帝的属性，上帝就是怜悯的上帝，谦卑的温柔的上帝，疼心的上帝，甚至是牺牲的上帝。你有在问衫穿起时，你到真侪信仰基础都会渐渐发生你愿意穿这衫的人的身上。为什么人讲拄啊信的第一代基督徒的经历对真侪信仰基础，意思就是同款。伊到一个新的所在，伊像海绵同款，哇，紧去，安尼讲，人要叫我参加我来讲圣歌队，我根本就袂晓唱歌，嘛去参加圣歌队，查经根本生育旧约嘛毋办，嘛去查经，人叫你服侍，再咩是要想你来服侍，你就去服侍，戆就去服侍，就是安尼戆很单纯去的是，一领衫上，你的身躯就真侪信仰基础来发生。你这9年牧师嘛看真侪兄弟姊妹，因为你信仰顶面有真大的改变，但是牧师嘛安尼讲，嘛有一寡人拢无改变。这是牧师爱个努力的，嘛是咱爱做伙努力的，帮助咱迄个无改变迄兄弟姊妹。因为牧师本身就是安尼经历来，伫我生命上高低的时阵，受到上帝拣选，拣土豆同款，拣来教会，开始操练将基督家项的衫，一领一领穿来。信仰基础落伫我甲伫阮的家庭来发生
毋是讲艰难困苦，而是动荡突然间就无去啊。但是因为咱的信仰毋是阿拉丁神灯啊！我来教会啊，我烦恼就无去啊，毋是这款，是咱属灵的目睭会渐渐受拍开，咱的心思意念会哪来哪参耶稣同款，世界旧的想法，较早你的原生家庭对你的伤害，有真侪人对你的伤害，有真侪人伫你的身躯贴一个标签，这个衫一领啦，会无去，你知唔知？我很喜欢有一本图画书迄本拢咧讲跟细汉囡仔讲，咱人伫这个世界上介意就是互相贴标签。你是歹，你好的就你贴星星，互相贴标签简单讲，就是对原本倚靠家己来生活的性命，开始过啦倚靠上帝生活的性命。咱搁做伙来读今仔日另外一段经文14节到16节。来，咱看手部表面来，请这个以外，恁着搁加直听心，因为听会互一切连结，完全和合。着互基督所赐的和平支配恁的心，为着要互恁有这个和平，恁受敬调成做一体，恁阁着时常感谢第六节，着互基督的话丰丰富富踮伫恁的内面，着用逐款的智慧互相教示，彼此劝诫，唱诗篇、信诗、灵歌。对心底感谢阿罗上帝。咱知影古早的衫裤甲咱现代的衫裤拢无共款，咱拢有咧看古装剧无管是大陆剧还是韩剧还是大家拢拢一寡古装的古早人的衫裤拢是真宽大真松，衫裤拢一领一领穿去，穿了了最重要的是迄个腰带要束起。安尼开始穿衫穿完全，会使自由来做工去行动。如果无这个束的这个腰带束的时阵伊身躯穿的衫裤反倒会造成伊的行动无方便，你知唔知？保罗里遮讲的这个疼心是要今日的主题，要过得胜的教会生活的秘诀啊！这个疼心就好亲像这个有龟头的衫裤服帖的这个腰带，那好亲像牧师即摆穿的规身躯安尼穿的，讲嘛袂歹啦大家有感觉无？如果我即摆这个腰带皮带有一边咱的那个迄天大日子敢是。文和长老因的孙要受洗，迄天伊就正宗穿出来伊就说查某师借皮带借皮带，因为伊袂记炸皮带这个皮带无下这个皮带了咱的裤会绕绕，你会感觉家己怪怪，无精神这个疼心落会将这拄则讲的这水的这美德连做伙。互咱讲的这怜悯、仁爱、温柔、疼心这，会有正面的意义互人甲人伫教会的关系会愈来愈好，愈来愈和谐。如果无疼心伫咱的中间，这个水的咱讲美德会走精，你知唔知？会走精。这个疼心就好亲像这个好的这个物件会分母信徒就逐项的美德用疼心爱做根基疼心是做咱的地基无疼心，咱各项的怜悯、慈爱、谦卑、温柔、甲疼心，等于和平的这个衫，
拢会带着虚假的成分啊，甚至咱无法度久长啊。你若毋是做疼心吼，咱教会你卫生做做的事工吼，袂久长。为什么拢今仔我咧做？迄个人拢免做？为什么拢拜我吼招待，拜我吼做爱餐？为什么拢今仔我咧唱圣歌队，逐礼拜六拢爱来？咱若无疼做根基，咱无法度久长啊。咱若毋是用疼心做根基，咱无法度，咱做的才美丽利益别人。这疼心的源头是十字架，嘛是咱入来教会的起头啊。拄则牧师讲，咱入来教会的起头，拢是因为十字架，因为十字架顶的救恩，咱每一兄弟姊妹，咱较有法度。无管咱是第三代、第四代，还是百万年，你的祖先、你的阿公阿嬷，较有法度的救恩，就是上起头就是十字架。疼心互咱不但无嫉妒啦，但所好的表现，因为好的服侍，咱袂嫉妒。教会内底有就是因为有嫉妒。较会产生分党结派，咱想要来对付，甚至咱真系将别人好的服侍、好的表现，来宣传因、宣传。安尼教会真做一间有力见证耶稣的教会。咱搁做伙来读今仔日最后一段的经文17节，来请。恁无论做啥物，讲话也是做代志，拢着奉主耶稣的名来做，通过伊来感谢父上帝。听将基督徒念做伙，真感谢圣歌队今日用哥林多前书的这个歌词听，啊无听，其他拢无好效。听互咱常常存感恩的心，咱有法度一起床，咱就爱用感恩的心；咱有法度暗时好好困嘛，爱感谢。无使拢伫社区里面遐长辈，即摆大家真歹困，你知毋知？年老咧较歹困诶，原来困是无简单诶代志。听，互咱教会每一个肢体。渐渐行向完全的地步，咱若拢是完全的肢体，教会就称做合一的教会。这是保罗对哥罗西教会的盼望，相信这嘛是现今咱每一间教会上大的盼望。兄弟姊妹怎彼此相疼，毋是兄弟姊妹啊，彼此相拼，成做一个合一的教会。兄弟姊妹，得胜的教会生活。绝对是起造伫真理的根基，上帝的话啊！牧师袂勉强大家，因为我感觉勉强来物件无采工。咱看咱囡仔还是学生，老师愈勉强，愈反倒无爱。每日的灵修，互上帝话成做引带咱头前的顶角光。一早起的开始，咱来灵修。互上帝话来，咱来，毋是互真侪外口的物件，互咱来黄仁勋、台积电，是啦，拢伫咱的遮，迄个什么物件拢伫咱的遮，咱毋是互上帝话一卡死，互上帝话一讲落去，安尼伫咱的身躯内底。上帝的话哪米流入咱的心的时阵，会帮助咱袂受即个世界最似是而非声音的交叉。上帝话互咱吃饱心满意足，心满意足，心满意足，毋是咱有偌侪钱、偌侪财产，迄无一定会互咱心满意足，互咱平安喜乐。得胜的教会生活，毋是一直咧操作，教会要用什么策略方法，互咱的教会增长，去用偌侪人来。咱教会的社区的据点。咱做这个事工，毋是要吸引人来。牧师你讲的这话敢怪怪咧。
牧师知影有真侪人无一定会认同牧师的想法，但是感谢主啊，这负责的这长老参牧师的想法是同款。因为大家可能以来看教会有人数偌济，教会奉献偌济，教会的地点，甚至会比较咱教会的建筑物是毋是较澎湃。牧师看重的是这个教会有听无？有听无？咱这个社区，咱要实现耶稣所讲的“听厝边亲像家己”。听厝边亲像家己，其实啊，伫即个较大的中间是咱教会家己咧合适听，咱教会透过即个时间，咱咧合适听。有时咱无迄个战场，咱无法度学习。咱今仔嘴的咧讲，今仔听牧师讲，但是咱无有即个物件互你学习。牧师相信在道理了，在10几个事工。恁一礼拜来1天、2天、3天、4天，上大的利益是恁家己，是咱家己。因为咱家己伫中间，给上帝听，咱才有法度在这个社区的乡亲来分享上帝听福音。得胜的教会生活，毋是看咱伫社会的地位、经济。是毋是读好的学校？即摆真侪学校毕业典礼，有真侪人考入好的学校，毋是；啊是伫大的公司上班，毋是。有时咱牧师真矛盾，牧师真矛盾，你知毋知？有时看到咱的信徒会事业愈来愈好，我嘛会紧张，你知毋知？牧师你紧张哪会？安尼奉献的较侪啊！啊，看到咱诶信徒读册袂歹，愈来愈好，哇，如果他前3名安尼，读到名校，因为牧师知影，这物件有可能会将伊带离开上帝，你知毋知？因为真正有发生啊，毋是无发生。最后牧师要讲的，得胜的教会生活，绝对是以基督的听对中心，愿意牺牲，咱来成全彼此。互相关心，互相带导。伫教会做做事工活动，咱建成教会有真做事工甲活动。咱的这个中间拢要透过咱人甲人彼此的服侍。咱这个事工活动毋是要互咱佚佗的。顶礼拜有一个牧师过来来牧师馆参阮讲真多的代志。看到阮的周报爱餐，伊感觉哇，真羡慕哦。用伊即摆服侍即个教会，拢无即个爱餐。咱透过爱餐，咱嘛是希望咱人甲人彼此分享、关心哦。咱会过程的中间，更加了解耶稣，咱互相做见证，咱学习耶稣，最后咱军队耶稣排给咱家己的十字架。安尼，咱较有法度真正过了丰盛的生命。咱同心来祈祷。天父，阮的上帝，阮感谢你，感谢你，上独生囝耶稣基督赏赐予世间人，赏赐予愿意来跟随你的人。注定阮入来教会的时，阮就爱尽阮较早。过去迄个旧的想法、旧的伤害、旧的迄个衫脱掉。阮咧第一开始穿主你互阮的即个衫。离教会，阮学习彼此来相听，彼此来宽容，彼此来相赦免，彼此来相带导。阮也知影，当阮安尼做的时阵，阮就法度真正经历主你丰盛的生命，要赏赐伫阮每一个兄弟姊妹的中间。阮安尼同心祈祷，是靠主耶稣的名求，阿门。回应诗，圣诗第168首，圣诗第168首，求主复兴教会，会众请起立来吟。求主。
请坐。奉献，请施献的同工。奉献是咱回应上帝恩典的时刻，就照家己对信心的感动来奉献。请坐。公道事项，咱做伙来看。教会意向成全正圣道，万民该祭司。第一项，恳求圣灵扶持帮赞，将基督的听当作衫穿起来，坚定仰望，靠主坚强，过得胜的教会生活。第二，为基体圣淑会、陈德明、赖清光、黄仁和、董秀荣、林慧珠、黄世明、何玉珍、林以诺、张慧香、王怡玲、杨志坚、李亚娜、陈怡君、林春基来祈祷。第三，为台湾、国际、政治、经济、国防、医疗、社福、民生等等，求主赐福伫上位者有智慧甲灵敏。第四，为世界动荡的地区，愿主的公义甲灵敏伫全地显明，求主阻挡歹人，高举义人。咱同心开声来祈祷。亲爱的天父，阮知影你是听祈祷的上帝，所以阮当心将教会、国家、甲世界交托伫你的手中。主啊，阮特别为着教会心中身体有病痛、软弱的兄弟姊妹来祈祷，
求你伸出医治的手，减轻因的痛苦，享受平安甲快乐。无论是伫病院接受治疗，也是伫厝内调养的，求主亲自看顾保守因的心灵，拢得到安慰甲恢复，也互家属有信心甲力量来陪伴。主啊，阮也为台湾来祈祷，求你赏赐智慧、正直甲怜悯的心，互所有的执政掌权的人，互因伫治理国家、制定政策的时，有敬畏上帝的心，会晓照顾百姓的需要，追求公平甲和睦。求主保守台湾社会安定，互这块土地充满平安。主啊，阮也为世界来祈祷。今日即时有真侪国家陷落伫战争、冲突、灾难甲无公义的中间，求你显明你的公义甲怜悯，安慰受苦的人，保守无辜的百姓。求你赏赐智慧伫各国的领袖，互对立得到和解，互仇恨变做和平，互受压迫的人得到盼望。愿你的国降临，你的旨意行伫地里，亲像行伫天里。天父，阮深信你掌管万物，你的恩典到完用。愿你继续带领你的教会，互阮成做和平的使者，见证你的疼甲荣光。即时，咱用主祷文来祈祷。我信上帝，名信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正，你的天里，你的是今仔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去试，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报告教会消息，咱做阵来看。第一项，6月8号拜一下晡，李春生纪念教会要伫台北中委会进行献聘。黄牧师是中会所派的小会议长，要出席参加。第二，6月13、14拜六、拜日举办中职的退休会。即摆的专题是基督徒安怎面对台湾民间宗教的分送风俗。讲员是王博宪牧师，地点伫新德圣经学院。第三，下主日因为举办中职退休会，所以后主日的礼拜是好长的礼拜，请会友注意。第四，各团契会长请伫6月21号以前提交第3季复赛排班甲聚会内容，互干事来整理。第5，6月16号拜二北中会会议伫大长町教会召开，2位牧师甲台医的长老会前往参加。团契消息：第一，6月12拜5上午10点，双联团契聚会，内容是灵粮分享，主理是一个牧师。第二，6月27号下晡3点，妇女团契聚会，主理是敬会长老。奉献明细，若有错误、漏交，请向干事甲财务同工反映。上营圣诗第508首，圣诗第508首，天下万邦万国万民，请会众起立来吟。尊名流传的高望。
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信心的帮助甲扶持，帮助咱常常将旧的衫来脱掉，将基督的衫一领一领穿来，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灭倒避讳。